看看新闻网。同样身极当爹的还有歌手老狼。1月21日下午，老狼在微博上宣布他已经喜得龙子。这位不靠谱的老爸还把自己的儿子唤作小狼仔。小狼仔来了，公的7斤6两，感谢各位的祝福，我先哭会儿。明天你是否会想起昨天你写的日记？明天你是否还惦记曾经最爱哭？老狼和妻子潘倩是爱情长跑的典范，两人从初中起相恋，爱了20年，才最终于2007年步入婚姻殿堂。谁娶了多愁善感的你？谁看了你的日记？如今睡在上铺的兄弟和同桌的你，终于晋升人父人母，一众好友也高兴得一把鼻涕一把泪。孩子，你可来了！不止你狼爸哭了，连众鳄鱼叔也老泪纵横。Welcome to the jungle。半米多长的大胖小子，让我那4斤9两盈盈一握的小妮子情何以堪呀！费粮食又费布，吃死你老胳膊老腿儿！